挑战一个人存999金砖外加3个999金条。今天是挑战的第4天，睡了一觉起来发现掠夺榜的排名已经被甩到1000多名了，主要还是因为7图的老六是真的太多了。今天就玩一下5图吧，自从7图出来还没怎么玩过5图，也不知道5图辐射区的爆率高不高。武器的话就不玩喷子了，拿上一把精锐碾压5图的老六。子弹跟药品我这里已经搭配好了，点一键添加就行了。投掷物什么的根本不需要，主打的就是增加难度，顺便再带一张黑卡放加密箱。对了，开之前再检查一下天赋。OK， 你的一切准备就绪，5图单排摸金走起，别忘了卡复活点哦。趁着这个时间回关一波好吧，绝对真实，永远不取。OK， 我们直接回到游戏。第一把复活农村点位前面是有个复活点的蓝圈，结束直接把他抓了，不出意外就在前面蹲着直接打，可惜爆了个紫光，拿点子弹直接下辐射。这里刚开车不久，后面就有人偷袭，我们直接到拐角处停车反打。先在这蹲一会，还敢封烟，直接用祖传的绝技3根好吧。OK， 拿捏，爆率还是很差，爆了个紫光。直接开始我们的开箱之旅，我去第2个箱子就出金了，第2根金条。武器箱还出了一把精致死达，第3根金条，第4根金条。哇去，双金条火速3连把土豆吸成干尸好吧。第7根金条。OK 啊，箱子都开完了，直接跑路。门口还有2个盒子，应该是被老鼠人给制裁了。芜湖终于出来了，赶紧跑。最后也是成功到达撤离点，好吧，来看看赚了多少 W。420 W 根本不够，必须再来一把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。第2把复活辐射2号位确实挺不错的。倒计时结束，先去看看陨石坑的爆率怎么样。这爆率一言难尽，赶紧进辐射吧。下地铁之前害怕有老六的，可以切换第1人称塔一下视角，确保安全再下去。OK， 也是安全到达辐射区，我们是第1进来的，偷几个箱子不过分吧。刚想跳过去开箱，就看到有个人穿模了，直接打击前枪。完了完了，快跑！我去，难道我要在这里倒下了吗？不用慌，我们架好他要跳下来的位置。我去，太帅了好吧，赶紧跑，不然要被狗制裁了。OK， 再来看看掉了啥，一堆变卖物还行，拿上接着开箱。第1根金条，黑卡1张，第2根金条。哇去，出金砖了，趁还没来人顺便把黑门给撬开。第3根金条，又出货了一把钢铁 SKS， 5图的爆率有点高啊。第4根金条，这话刚说完又来2根金条，这爆率还不赶紧去玩5图。第7根金条，哎呦我去了，怎么有脚步啊，赶紧跑，先开几枪吓唬一下他，然后赶紧跑。包里有7根金条，可不能让老鼠得逞了。OK 啊，顺利到达撤离点，简简单单又赚7根金条。